为吗？今天是个个都有节目效果的4小只。进去，孩子们，我跳。哇，这只脚闻着好像有点熟悉啊！你在哈我吗？你看我像夸你了吗？你居然真的在哈我？哈你又怎样？先没歪眼了。聪明是不是你叫的进来？不是我。你嗓门太大了哈，凡凡。我妈给我摆着就是镇宅的。闻一下吧，闻一下。滚！把门锁上，看看哈，都在家里。Emotional damage。可不可以不凶我？闻一下嘛。我也闻闻。你好主动啊，唯一，你怎么这么主动？默哀老子，别拿我跟那个骚猫比啊！我真干你！松饼不怕嘛，不怕嘛。它好奶呀、叫声。你看你的叫声。咋的？还是先干活吧。你在干嘛，松饼？没事儿，我蹦迪呢。给宝贝们准备好新粮和罐罐，松饼还在对锁住的门用力。好了，宝宝，不开了，给你吃个小零食。我不吃，我要自由。午夜，你就在那炫了。拜拜啊，走了啊，饭团，拜拜，快离我远一点儿！拜拜，孩子们。